例题六，首相告诉你呢是二，公比告诉你是三，和呢 SN 告诉你是2186。他问你的这个像素呢是多少？这个 N 呢、啊，哦会是多少？因为呢你今天公比是大于一嘛，哦 R 大于一，所以我们使用的是 R 大于一的公式。题目告诉我 SN 它会等于2186，公式代入哈、哦，公式代入，它是 R 减一 A1。乘以 r 的 n 次方减一嘛，那把你有的数字都给带进去了哈、哦，公比是三，三减一 ，a1 是二，三的 n 次方减一会等于2186，三减一是二啊，跟这个分子二刚好约分掉，而你这个减一再把它加过去的话，你就可以得到三的 n 次方会是2187。那2187呢？我们来看看2187的话，它是三的几次方呢？我们做一下这样的简单的一个计算。哇，我们可以知道 2187, 它其实三的几次方啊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、七个。好 ,2187 其实是三的七次方，所以就可以得到呢像素 N 啊、哦、,97。